4号篮板。
机会啊，等下直接。哎，6分。2分钟。一个抓一个，一个抓一个，一个抓一个。哎，跟今天雄鹰好像哦。雄鹰今天做2分钟也输6分。你在说我们是商院雄鹰？哎，喊号码，然后喊号码。那我要当王永成。好。然后继续，你打，然后你上面帮我打。加油！还有我拿进去。现在走6分，还有2分钟。加油！1、2、3，加油！一个手，一个手。拿好。一打没有。